这个月的15号，一位女士来到台北的一间咖啡店消磨时间。然而，她的经验似乎没有如预期那么愉快。她在 Google 上给了该店1星的评价，而这个举动似乎激怒了店家。你会想，哎呀，也许他们会回复评论，试图解决问题，对吧？不，他们选择了一条完全不同的路。该店公开发布了超过30个 Instagram 限时动态，揭示了这位女士的个人资讯和照片，并对其公开批评。就像你想象的那样，这引起了公众的哗然。尽管店家的负责人稍后发文道歉，但这位女士陈女指出，她和律师至今都没有收到任何老板的私下联系，对于老板的道歉声明不予置评。咖啡店的负责人在她的 Instagram 道歉发文中说明，我是 JPG Coffee 负责人孔林幼如，在此我要郑重地向陈怡文小姐和社会大众道歉，因为我本人正在国外，并没有完全了解店内事情的经过，直接公开的在 IG 现实动态使用照片和不雅文字去攻击陈怡文小姐和她的亲友，我做了非常错误的示范，对不起，也因为这样的行为给我的家人和朋友带来很大困扰，各种谩骂我都会虚心接受，恳求社会大众放过我的家人和朋友，今日起 JPG Coffee 会停止营业，让我可以深刻检讨自己的言行并负起所有法律责任。发文最后他再次强调，表示再次说声对不起，我错了。然而当被问及关于店家负责人道歉的消息时，陈女士指出，她和她的律师并未收到负责人的任何私下联系，至于负责人在帖子中提到的我将虚心接受所有的批评，请大家放过我的家人和朋友等内容，她并未做出回应。网红七别也对此事发表了看法，她透露，这位被公审的女士很感谢所有为她发声的人们，她感谢大家在她遭受不公时挺身而出。这位网红还指出，这个事件已经进入司法程序，也就是说，这位女士将会通过法律途径来解决这个问题，所以我们看到的是一个完全不必要的情况，其中一位女士的个人资讯被公开，一场引起公众哗然的争议，以及一间咖啡店的闭门，而这一切都源于一个消费者对咖啡店的负评。这个事件是一个警示，提醒我们在网络时代个人资讯的保护以及网络礼仪的重要性，这也凸显出商家对消费者评价的处理方式应该更为谨慎优雅。我们将持续关注这个事件，希望能带来一个公正的结果。许多台湾网友看到新闻后也表示，装可怜又骗，说自己不了解，确定店倒了上法院了就给过，有什么好不了解的， IG 不是你们发的，完全在推脱闪躲而已，他有放过对方家人吗？被攻击就双标窝，当然是因为他还有另一间咖啡厅，不用怕，开一间肉搜一间。大家对于这件事有什么看法？欢迎留言讨论哟。感谢收看 Lee News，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